哎呀，我们俩呀都是基因突变，都爱摆弄这些电脑。哎，你说你爸爸搞考古，妈妈搞历史，你却搞上计算机了。我看出来了，你跟舅舅真是一路人。这儿我也没有太多的精力打理了，回头啊，你要是不要，我就让他先空着。爸爸，有那电话。好。水滴在我的外套，思念浸透我的衣角，你给的暗号，微微一笑，出现的刚刚好，擦肩而过你的发梢，像是春风吹绿青草，浪漫在发酵，只愿为你赶走所有烦恼，带你的叫听你的心跳，想给你一个拥抱，让全世界知道，遇见你我才知道你对我多重要，没有人能感觉到你最甜美的笑。干嘛呢？时间差不多了，走去你们家吃饭，舅舅给你炒两个好菜。